揭秘女网红私下的生活状态。哇，太好看了吧！你在干嘛 ？Oh no！ 你不是说减肥吗？我减。小肉鸡化妆挑战。长了个鸽子。啊！烦死了。普通人跟着郭老师学化妆，出去找男人，咱们化什么妆容？今天我教给大家一个妆容啊，它这个眼影是依次叠加，第一个眼影才是蓝色，蓝色第一眼给你在前面的眼窝处，让你的眼睛深邃，后面是黄，让你感觉你这个人好像是有一点点青春，后面又来了一个烈焰的红，又让你有点妩媚，它是慢慢的叠加，让你有不同的层次，让你这个女人不同方位都展现出你的美丽。最后的时候，我在这里点缀的是一个苹果，这个苹果可画可不画啊。嘿，姐妹们，圣诞节都收到什么礼物啊？啊，没收到，那就给你们看看我的，怎么样？是不是有种很高级的感觉？这可是欧莱雅旗下最贵的面霜，而且听说全网都很难买到，也不知道某人是怎么搞到手的。哇哦，这瓶子看起来好高级的感觉，清甜的味道。哦，100块没了。它虽然是面霜，但是它非常的好推开，而且抹开之后有一种高级的光泽感。而且据说它里面还有30%的玻色因，可以促进肌肤的胶原蛋白，就可以跟我一样美美哒。但是干皮的姐妹们，替你们省钱喽！这一款只适合油皮跟混合皮，对于干皮的保湿力度还是不够的，所以快去让你们的男朋友买吧。Never lose hope.